央悦千禧酒店配合政府政策共同进行防疫措施，同时也重视每位游客和员工的健康，采用园区内的澳洲茶树及尤加利精油加75%酒精做出来的消毒水，就在酒店门口、客房、电梯还有公共区域进行环境消毒，秉持加强清洁和消毒工作，积极防护。央悦千禧酒店配合政府的防疫措施，从16号开始进行酒店内的环境空间、房客、电梯进行环境消毒，而消毒水的成分则是采用园区内种植20多年的澳洲茶树精油、尤加利精油和75%的酒精所制作出来的，可以达到100%的杀菌。我们茶树是利用我们君达已经种植20多年的茶树，所澳洲茶树所提炼出来的精油，那它对于细菌杀菌的效果非常的好。那再搭配尤加利叶树的提炼的精油呢，那两种精油它们针对不同的菌种来达到消毒的功能，然后再搭配75%的酒精，那在我们的大厅还有餐厅房间都彻底的消毒，所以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安心度假的选择。君达集团行销业务协理林志佳同时也大力的行销央悦千禧酒店推出的方案，让游客们来这里玩得安心又快乐。整房前、整房后，然后针对房间里的每一个角落还有卫浴空间都会进行非常彻底的消毒。那我们的君达的房间呢，有一个特性就是有很多的对外窗，所以在房间里面使用的时候都可以保持非常好的通风。那我们的环境里面还包含了香草花园、香草迷宫，还有室外的温水水疗池。那这些环境设施呢，都是只有针对住客来开放使用，所以也不会有所谓的人潮过多或群聚的问题。那我们4月份呢，也推出了一个住房专案，是香草能量深呼吸专案。那针对2天1夜、3天2夜，都有把早餐、晚餐都包含进去。那甚至还包含了单车小旅行以及香草的 DIY， 那都是非常适合全家人一起来度假。央悦千禧酒店精心规划的健康养生有机香草气感疗愈。每间房客都有酒店自家农场以有机茶树萃取的防疫体验包，酒店内有机香草蒸汽浴，仙采君达休闲农场经过国立中心大学认证的有机香草，可以享受有机香草既有包子释放的精油和健康香气，达到健康防疫的免疫调整以及舒压放松。记得九宫一简享报道。